Hello， 各位老铁们，五一快乐！今天给大家分享一个小米2周之前开源的一个项目。我们片头看到的演示片段就是官方发布的一个 demo。我们看到这个项目的名字叫 Control Foley， 我们翻译过来就是拟声。它跟 TTS 是不一样 ，TTS 它是配音，然后 Foley 的话它就是模拟声音。我们直接来看到一个项目的总结。像这个项目的话，它是由小米实验室跟武汉大学联合开发的。然后最近小米的话也是上线了很多模型啊，包括那个 MIMO 2.5， 它基本会全系开源，现在就差一个 TTS。按这个开源速度，我相信等到小米发布一个纹身视频的模型也是指日可待了。目前我们所知道的所有大公司就多多还没有入场。好，我们简单来看一下这个项目的一个主要特点，它是支持4种输入。第一个就是视频加文本，然后视频加冲突文本。意思就是说，你视频表现的东西跟你文本输入的东西它是不一样，它是优先以文本为主。第三个的话就是视频加参考音频，就是你本身视频就有声音的，它会克隆这个原视频的音色，然后进行一个参考。然后第四个就是一个纯文本，就比如说你说下雨，它就给你生成一个下雨的声音。好的，首先的话还是来到我最常用的懒人平台 Running Hub， 在 Running Hub 上你可以体验市面上几乎所有开源跟闭源的模型。像跟我一样懒，看到本地环境报错就头疼的老铁们，就可以来体验一下这个平台，轻松上手。好的，接下来我们看到一个工作流，整个工作流的话是非常简单啊，就只有几个节点。我们可以看到节点右上角就是它的项目名称，它也是由 RH 开发的一个节点，但是目前这个工作流还是有问题。刚好碰到5·1，然后他们也是休假了，然后这个项目估计就是要推到5月8号他们正式上班才会进行一个修复。那按我这个性子，我肯定是等不了，然后我干脆就自己写了一个节点。我们直接来看到一个本地的工作流，我这边的话会先演示几个片段，后面的话我就会教大家怎么安装这个节点。首先的话，我们先看到一个文本女生啊，整个核心节点就是这一个，然后我们看到一个参数，第一个 FPS 我们就不用过多介绍了，就是帧率，然后默认25就行了。第二个的话就是一个时长，我们默认0秒，0秒的话它默认生成的文本声音频的话它是一个4秒，然后你自己设置，比如说你设置一个8，那它就按你这个数值来生成最终的一个音频时长。正常我们文本拟声的话是不需要这么长的时间，我们就是默认0就行了。CFG 跟这个步数是官方推荐的，这个不用去动它。下面一个随机种子，然后再接下来是一个模型的加载，这个模型我也已经上传到夸克网盘，等一下会教大家怎么安装。最后一个是一个低显存模式啊，这个默认就给它开起来吧。然后我们来听一下这个女声效果，我这边就很简单，前面接了一个谷歌的翻译啊，这个节点大家可以用本地的其他翻译节点代替，因为这个模型的话只接收一个英文的提示词，你要使用这个谷歌的节点的话必须有魔法，你懂的。然后我们来听一下效果，这就是一个简单的模拟夜晚的蟋蟀声音啊。我们还可以模拟一些特定的声音，比如说这个节奏强烈的电吉他声，我们运行看一下。好，这个结果也是很快啊，差不多14秒，我们听一下效果。我们再来试一个，模拟一个摩托车引擎的声音。好，我们试听一下。效果还是可以的。那接下来我们看到一个重点，就是视频女声。我们上传一段没有声音的视频，然后我让它进行一个配音。这边的话，我就先以这个雷神出场的这个片段，我们直接试听一下效果。它这个雷声基本上模拟出来，包括这个下垂的时候，这个声音也是有表达出来。然后我们看到负面提示词这边，我是增加了一个 music， 就是不想让它出现配乐，因为你懂的 AI 配乐的话，基本上是毫无章法，就是没有节奏可言。这个配乐我们可以自己后期进行一个配字。我这边再随便上传几个视频给你们看一下效果。比如说这是一个台风天气的，然后我们直接运行看一下效果。我这边正面提示词我就不写，就让它自行发挥。在视频输入这边的时候，也是默认的话，你这个长度就是设为0，它是按我们视频加载的长度进行一个输出的。我们试听一下效果。声音是有出来，但是还差那么一点意思。这时候我们就是可以进行一个抽卡，再运行一次，反正时间的话也是比较快的。好的，我们再试听一下。这一次的效果就好很多了。我们再换一个片段试一下。
这是一个飞机轰炸建筑的片段，很考验这个拟声的同步。好，结果出来我们试听一下。效果的话还是差一点，我们继续抽卡。整个声音同步的效果非常好。然后这边有个注意的，你把这个低显存模式关闭的话，整个模拟音效可能会好一点。当然这个是有点玄学。好的，整个效果大家已经看到了。然后我们来看到一个节点，这个节点就是我昨天上传的，整个过程是 web coding 啊。然后我也是充钱体验了一下 DeepSeek V4，还不错，基本上2-3次就已经把这个节点写完了。整个节点结构的话还是比较复杂的，代码也是比较多。我昨天还想测试一下我们本地部署的千问 3.6 有没有办法写这个节点，但结果还是不是那么满意啊，毕竟只是一个27B 的一个参数，跟我们动辄万亿参数的模型比还是天差地别。节点的安装也是非常简单，在这边下载压缩包，然后解压到你的本地康复 UI 的 custom 目录，就是这个目录解压完放到这边就行了，就是这个 control folly。 之后的话我们要进行一个依赖的安装，像很多老手朋友会点开这个依赖看一下跟你这个本地环境会不会有冲突。我们可以看到这次的依赖需要安装非常多的东西啊。对于新手朋友来讲的话，我这边建议就是你另外下一个包，在我的夸克网盘这边，我在康复 UI 整合包里面放置了2个整合包，这个作者是 B 站粘土火星的，我用的现在是50系专用的这个包，环境比较新，我一般拿来装新项目。然后我本地还有一个秋叶的包，它的环境是311的加一个 Touch 2.7 加一个酷打118的。新东西的话我就是用新的包来安装，这样的话就不会搞乱你原来环境的安装包。你试用了这个项目确实对你很有用的话，你再安装到你原来的那个包上。然后模型的话也是很简单，我这边上传到了 Models， 然后这个 Control 号里整个文件夹下载下来，然后放置到我们的 Models 目录，整个文件夹放置到这个根目录就行了。你们注意看一下这个文件路径。好的，今天的项目就分享到这边。觉得这期视频还可以的老铁们，记得给我点赞、收藏、加关注，记得帮我投币回血，毕竟这个节点是真金白银冲进去写出来的。我们下期再见。